这是太平洋战争期间日本人最绝望的一战。那个曾经叫嚣着要称霸世界的弹丸小国，机关算尽布下的大东亚共荣圈被美军拦腰斩断，太平洋在一瞬间变成了一个巨大的牢笼，将日本这条疯狗死死的困住。死亡的阴影充斥每一个日本人的心中，无尽的恐惧让这个已经穷途末路的国家陷入了极致的疯狂。日本在太平洋上的第一条岛链防御随着马绍尔战役的结束随之破碎，而尼米兹的下一个目标就是日本在太平洋上的第二条岛链防线，首当其冲的就是马里亚纳群岛。巧合的是，此时的麦克阿瑟率领的大军也打到了新几内亚地区，日本为了阻拦美军的脚步，只能同时向新几内亚和马里亚纳群岛同时增兵。尴尬的是，日本这个资源穷国的兵力实在是有限，而且战线拉得太长，这就导致麦克阿瑟的跳岛战术就像是给小日本量身定做的一样。现在太平洋地区的日军是增兵也增不了多少，直接造成攻必败守必失的尴尬情况。日本的第二条岛链防御事关本土安全，从地图上来看，如果这里失守，那么美军的飞机就可以直接向台湾和日本本土发起轰炸行动，这就代表着日本将在接下来的战斗中彻底失去制海制空权。一个岛国连海路都被切断了，那还玩什么玩，直接在家准备后事就行了。对此日本军部高层的心理也是有数的，所以在马绍尔群岛战役结束之后，日本就向马里亚纳群岛疯狂增兵，为此甚至把驻扎在东北的大批日本关东军给拉到了太平洋前线，同时那个被打残的联合舰队也再次出战，典型的拆东墙补西墙，同时还有些狗急跳墙的意思。话说自从山本五十六被美军干掉之后，联合舰队总司令的职位就被一个叫古贺丰一的海军大将给接替了。这个人和他的死鬼前辈山本五十六非常像，古贺是海军航空兵的支持者，同时也深知山本搏一搏单车变摩托的核心战略思想。不得不说，古贺丰一这个人的能力还是很强的，他提出把美国海军诱骗到菲律宾海域附近，利用陆军飞机对其实施致命打击。美军不是搞了个蛙跳战术吗？既然他要跳，那就干脆跳到碗里来吧。计划是有了，但是古贺还是比较悲观，他无数次的表示自己非常羡慕山本五十六，因为这个家伙刚好是在日本陷入被动的时候一死了之，荣耀名望都被这个死鬼带走了，剩下一堆烂摊子落到自己头上，真的是人在家中坐，锅从天上来。不过古贺丰一的愿望很快就实现了，有一天他和自己的参谋长乘坐飞机前往菲律宾，半路上天降正义，下起了暴雨，电闪雷鸣之下飞机发生故障，古贺丰一和他的参谋直接落地成盒挂了。就这样，联合舰队两任司令在一年时间内都是以同样的方式死了，山本孬好在死后找回了尸体，还顺路拍了个写真，古贺就惨了，尸骨无存呐、直接吓得新上任的联合舰队司令丰田富武大将患上了飞机恐惧症。丰田富武就和山本古贺不一样了，这个家伙是个十足的战争狂人，他对于两位前辈的战术感到十分不屑，不就是消灭美国舰队吗？不就是称霸太平洋吗？这都不是问题。美军之所以能够顺利拿下马绍尔群岛和基尔伯特群岛，那是因为联合舰队没出手的。接下来丰田富武就要用实际行动给美国佬好好上一课，那就是在美军登陆马里亚纳群岛的时候，出动联合舰队的所有力量，配合地面部队对美军实施两面夹击，然后一战成名，走上人生巅峰。反观尼米兹现在却为接下来的行动陷入了沉思，因为这个马里亚纳群岛几个岛屿都比较大，日军的防御兵力也达到了数万之众，而且从马里亚纳到美国本土足足有5000海里的路程，运输船一年只能往返两次，这就代表着美军的后勤补给将会变得极其困难。关键还有一件事情比较要命，那就是西线战场正在组织人类历史上最大规模的一次登陆战，就是那个大名鼎鼎的霸王行动诺曼底登陆，这个我们在之后的苏德战争中会详细解读。综合以上所述，我们就可以发现美军在接下来的一段时间根本不可能向太平洋战区调集大量船只，小鬼子又在岛上人多势众，美军想要取得胜利就必须集结所有兵力，而太平洋舰队现有的登陆艇和两栖履带车也不多，根本没办法支持多个岛屿同时登陆。况且日军在马里亚纳第一大岛关岛必然已经做好了开战准备，所以尼米兹最终放弃了关岛，从而瞄准了第二大岛塞班岛。这个塞班岛的位置极其重要，它正好是马里亚纳群岛的中心岛屿，而且这里还是太平洋中部地区防御的核心。日本在这个岛上不仅修建了密密麻麻的岸堡机枪巢，同时还修建了4个机场，就连坦克这里也配备了49辆，总兵力4.8万人。这其中还有一个老熟人，那就是日本第一背锅侠南云忠一，就在这里负责海军部队。可以说这个塞班岛就是升级版的绝对防御塔拉瓦。看过塔拉瓦那期视频的应该都知道，美军之所以能够在短期内拿下塔拉瓦，完全是无意间炸死了日本的指挥团队。现如今又有一
个比塔拉瓦强大无数倍的塞班岛，再加上联合舰队全军上下的鼎力相助，这个局美军该怎么破？